Hello， 各位学员们，大家好，我是季安老师。我们今天要跟各位来看一下动词破题必懂的第二关时态。时态呢非常的重要，因为呢多益非常喜欢考这些题目。那我们看到题目的时候，我们先看一下它的4个选项。如果呢它们都是同一个动词去变出来的，可能前面有加上一个 have 啦，或者是呢动词后面加上那个 ing 等等，这些呢它以不同的形态出现，它考的就是时态的考题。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题目长怎样。我们看一下第一题 ，The current system。然后 users to access their online subscription contents by entering a password。 好，那这边呢没有任何的时间标签的话呢，那我们就来看一下要哪一个 current system， 它是单数对不对？所以这边的话，如果是最好的答案其实是 C allows， 因为它是第三人称单数，而且它讲的是一个事实哦，就是说这一个目前的系统让使用者呢输入密码之后呢，就可以去存取access他们的 online subscription content 线上的订购订阅的这些内容。所以呢，因为我看到这 current 是目前的当下的，所以答案我会想要选 C。 OK， 好，我们看到第二题 A new ordering process for all skincare products 动词 into effect as of next month。 这边呢有 will come came 还有 has come， 我们到底要选哪一个呢？我们看时间标签看 next month 它是什么？下个月 as of 后面加上一个时间点，其实它讲的都是未来式，所以这边我们秒杀，直接选 A will come into effect。 接下来第三题 For the past 30 years Live ABC， 然后怎么样 The English education in Taiwan publishing award-winning and widely acclaimed books and magazines。 这边我只要看到 for 后面加上一个时间点，而且它是过去的 The past 30 years，好，所以呢 for 后面加上过去一段时间，有一个时间的起讫，这边我们直接就秒杀，选哪一个 B？ 为什么呢？现在完成式你看到 for 后面加上一个时间点，在多益的考题里面呢，大多数直接就是 have has 加 pp。这样就好了，所以你根本不知道 revolutionize 什么意思，那也没有关系。我们看一下这一个句子的意思For the past 30 years， 过去30年来 Live ABC 呢怎么样 has revolutionized， 它革命了，它整个把这个产业翻新了。什么东西 The English education in Taiwan， 整个台湾的英文教育。然后呢，它还做了什么事情 Publishing award-winning， 它出版了很多获奖的 award-winning award 是奖项，还有 widely acclaimed books and magazines， 这个widely acclaimed 的话是称赞盛赞，所以呢就是到处大家都称赞的书还有杂志。OK， 好，我们来看一下刚刚的那些解题技巧呢，到底要怎么样去能够破解其实很简单我们看到它是时态题的时候呢，就是根据这2件事情。第一个看时间标签，也就是说它有一些什么过去的时间点未来的时间点、常用的表达方法等等去做这个判断。另外呢，就是我们可以透过这个句意就是它可能没有很明确的时间点在句子里面，但是呢，我们可以透过阅读上下文就知道这个是什么样的意思。那我们就一个一来跟各位做解释时间标签跟句意到底什么意思？比如说你们看到第一个句子 The secretary 怎么样 competent in the past。 in the past 是什么？告诉我，它是过去式对不对？ competent 是一个形容词，所以这边我们可能要讲说他过去非常能干这边我们就选一个 was was competent in the past。 第二个呢 The secretary 怎么样 A good job last week， 上个礼拜呢做得很好did 对不对？本来是 do does， 现在变成 did a good job last week， 因为这边的时间标签已经很清楚地告诉你它是过去。第三个句子我们看到这里 for many years 有没有 for 加一个时间点是什么？现在完成式。这边 in charge of schedules， 它负责这些时间表，这边可以用 have been OK have 加上 pp 就是一个现在完成式。第四个看到 in the future 很简单啦 in the future 就是未来对不对？那未来式它长怎样？就是will 加上动词原形。所以这边我们这个 schedule for bosses， 我们可以说 will arrange， 他会去安排 will arrange schedule for their bosses with digital tools in the future。 在未来呢，秘书会用这一些数位的工具来帮他们的老板、帮他们的上司来安排行程表，大致上就是长这个样子。